你完了，你妈让你娶我，你爸也这么说，你妹说如果不娶我就打死你，你自己看着办吧。没路灯的大街，我走在下雪的哈尔滨，当风刷似醉，明明知道也许没见过，一个人睡了四年，如果你也一样，就点个爱心，再爱聊聊呗。一个男人爱不爱你，不是他有没有说过我爱你，而是他有没有说过我原谅你。但愿我会就此放下往事，忘了过去有多美，不怕缘尽人留此。新娘，采访你一下，今天你结婚有什么感想？最大的感想就是可以光明正大的睡在一起。还有吗？还有吗？终于可以省很多钱了。什么钱啊？自己想吧。你买个 iPhone 十一一万多，你天天抱着个手机；你给我买个手机一万多，你天天能抱着我跟手机。你品，你细细的品，哪个合适？我在孤单等你，在不夜城等你。是一介书生，谁人能在意？今晚去我家吧，我给你做饭吃。妈妈没在家吗？没有啊。那我更不能去了。为什么呀？你爸妈做饭还行，你做饭也不好吃。吃饭不好吃。哥，你看我可爱不？我叫猫脸大。翻到了我，那你看我还满意吗？娶媳妇就要娶胖点的，胖点的软和呀，那瘦的像猴一样多硌得慌。同意的点个赞，评论区里见。一个人的寂寞，两个人的错，爱他为何还要选择我？注定没结果，还许下的承诺，让我深深陷入感情漩涡。我不想再当正经人了，我就想当个女流氓，吃你家的，喝你家的，住在你家，赖在你家，怎么样？